天兔台风减弱，速度又放慢，气象署预估最快在今天深夜的暴风圈才会逐渐接触南部陆地。出动大型怪手将作业船只牢牢加固，风雨首当其冲的台东渔民不敢大意，要跟天兔抢时间，因为台风就在家门口。向北西再往东北的方向移动，往我们西南方向近海靠近。也预估它暴风圈在今天深夜以后会接触到南方的陆地。在经过菲律宾地形破坏，加上巴士海峡不利于继续发展，天兔台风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，但速度明显放慢，最快深夜暴风圈就会出陆。目前气象署预估周六傍晚以后将从屏东登陆，周六深夜就会出海。除了太平洋高压减弱以外，我们就要看北上的台风到底减弱的状况如何。它可能未来缓慢的呈现滞留以后，往西南的方向移动。虽然天兔路径受到太平洋高压及台风本身强度还有不确定性，但高屏花东依旧是首当其冲，沿海出现3米以上长浪，恒春半岛更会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。花莲以南还有高雄以南会有明显的降雨以外，其中在台东以及恒春半岛还有屏东山区会出现局部性的豪雨。花莲、屏东平地以及高雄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不管天兔台风未来怎么走，屏东、花东风雨将会越来越明显，防台准备不可轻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